之前粉丝送的狮头鹅养了一年，终于下蛋了。看一下，这里好大个蛋！哇，这么大！哇，比大白鹅的蛋还大。看一下是哪个鹅下的哈？那这只，这是之前一个粉丝送的五只狮头鹅。然后就活了一只，你的蛋要不要？买的时候说是狮头鹅，结果养着养着是这种鹅。他知道这是他的蛋，这狮头鹅。一点都不像狮头鹅，但是比我们本地的这种灰鹅要大一点。他知道是他的蛋了，鹅还是挺大。啄破了，啄破了，啄破了。这个鹅我开始以为是一只公的，哇，它的脚真粗。母鹅和公鹅的区别就是母鹅下面会掉的一坨，看到没有？掉了一坨像一个袋子一样，那就是它下会下蛋，公鹅就没有这种掉下来的，没有公鹅孵不了，只有母鹅。它的蛋是真的大，这只是头窝的，就是开窝蛋就这么大，它后面会越下越大。我们家可能喂的比较好，之前买鹅蛋嘛，买鹅蛋吃嘛，然后就很小，因为我朋友去买，自己下的还挺大。